上午，高雄这一间急诊室来了一家3口陆客。那么爸妈跟医师说，小朋友有发烧、咳嗽的症状。一听到是陆客加上发烧，院方就怕是武汉肺炎，全都绷紧神经。但之后却传出医护人员po文痛骂，今天有个大陆来玩的孩子 A 流病肺炎，要将他住院隔离时，父母竟然带着他偷溜走了。快筛之后确认是 A 流的时候，那本来是建议他要再住院留观，好，甚至在负压隔离病房里面就继续接受治疗。那但是呢，这个家长因为他有后续的行程，所以在今天一大早就带他出境了。恰巧有2名9岁大陆男童都同时在高雄旅游，其中1名发烧到39度，但快筛过后确认只是 A 型流感。不过院方还是建议住院隔离，但父母以机票订了为由，带着病童在22日搭机离境。另一名男童发烧到38.5度，快筛流感阴性，住院隔离中，但是否是武汉肺炎，要等第2次检验结果出炉。是要住院吧，这样以免传染给别人啊。听到这个讯息，还蛮可怕的。虽然说可能隔天就要回去，可是那当天一整天24小时，可能随时随地你又传给下一个人。尽管坚持不住院并且离境的大陆男童不是感染武汉肺炎，但网络讯息传出已经造成恐慌。个别的一些疫情或是病人的病况，那随意在网络上面或者在一些媒体上面流传，基本上这个不但可能有违反传染病防治法的问题，是否要追究散播者的责任？高雄市卫生局还要研议。而离境的大陆男童其实发烧合并上呼吸道症状，院方建议住院也算是正确处置，只不过当事人防疫观念不足，也难怪医护人员会气得po文大骂。